最喜欢的老师是我的华文老师陈老师。我最喜欢的老师是我的数学老师冯老师。我最喜欢的老师是我科学老师钟老师。我最喜欢的老师就是我去年的数学老师黄老师。我最喜欢的老师是我的华文老师林老师。我最喜欢的老师是我去年的华语老师彭丁。我最喜欢的老师是我的华语老师陈老师。最喜欢是我的去年的科学老师温慧倩老师。我最喜欢是今年的 discipline 老师广东。我的华文老师对我做过让我最感动的事情，就是有一次我写作文的时候不会，不过他却一直鼓励我。数学老师对我做过最感动的事是他在我不会数学的时候，他教会我那一道题。老师叫我努力读书。是有那时候，有那时候考试很不好哦，然后在那边伤心嘛，然后老师就那边鼓励我加油这样子哦。老师做过让我最感动的事情，就是他亲自教导我怎么做作文。我老师对我做过最感动的事是在我课业上帮助我。老师对我做过最难忘的事是我们最后做平衡的一些。老师对我说过最难忘的话就是，不要畏惧困难，遇到困难就要勇往直前。我记得我老师说过，对我说过最难忘的话就是加油，你明年可以高过他们呢。我历史老师说过最终身难忘的一句话，那就是一分耕田，一分收获。上次我考试的成绩不好，我托我的老师来鼓励我加油，因为你越认真，越认真的话，你就越成功啊。老师对我说，学习不是给自己学的，做任何事情都要拼尽全力，学习也是一样。我老师对我最难忘的是，我不会的时候，老师会教我，会鼓励我。我老师说过要好好把握时间读书。师傅最难忘的一件事是只要学习。老师让我难忘的话是孝顺父母、尊敬师长、爱人爱己。感谢您对我的鞭策，您辛苦了。谢谢你，老师。我希望老师会给很少功课，谢谢你。谢谢老师，我希望你永远幸福。老师，谢谢你教我学习。老师，教师节快乐。感谢老师这一年教导谢谢。老师身体健康安全第一，老师节快乐。Happy birthday.